Hello， 大家好，我是张玉凯，欢迎来到我的第二频道。那我们今天挑战的是修罗场的最高层数。哎，为什么这个时间点要来挑战修罗场呢？因为我发现大家好像都比较少打我们初级的关卡，对不对？哎，大家不会对初级的关卡有点兴趣吗？还是只有我有兴趣？那今天主要打初级的关卡，主要就是我们要测试更后面一点的关卡，对，看我们这队究竟可以闯到多少的关卡呢？大家不会很期待这件事情吗？好，那我们就是慢慢打给大家看咯，好不好？那初级跟高级的差别呢，就在于初级的怪物都没有技能，所以我们可以应该可以打到比较后面的关卡，这样可以比较无脑打，无脑打。对对对，好，我们接着来到第四个关卡，第四关卡到底是这个。哦，今天带走没关系吧？哎，没问题吧？好，然后初级跟高级还有一个，就是大家为什么都不打初级要打高级呢？原因就在于初级的那个赚的钱比较少，对，效益非常的低，大家等一下可以看，注意看那个钱就知道了。所以大家都去跑去打高级啦。那我们打初级的原那个今天为什么要打初级呢？就是要来测试那个关卡的层数啦。对对对，好，那我就先不说话咯，我们之后那个后面教后面的关卡再跟大家介绍，这样子好吗？好的，这边附加效果全跳，我们就全开了，这样子，嘿，全开下去，希望这一队可以打到30层啦，只是我的一点点小希望，这样子。好，可以看到这边也是虚手之男，也是没有技能，直接碾过去就好喽。大黑天，不过大家可以注意到，他的那个钱只有200块，超少的，最多的大黑天也是只有200块而已，有点穷啊。好的，我们来到我们关键的第16关了。第十六关是我们的天照大神，那第十六关是一个分水岭，也就是意味着我们十六关之后的敌人血量就会变得非常的突飞猛进了，很多很多这样子。好，所以在这之后呢，我们可能要多消一点 combo。遇到的首先是星爆女神，那在后面的关卡分秒必争，所以我们可以尽量就是还是以最少 combo， 最少的那个。哎 ，combo 啊！我在干嘛？好，太好了，一个空转的概念，失误啊，各位。好了，没关系，我们这边还时间还够，时间还够，不要气馁，不要气馁。第19关，我觉得这只血量是不是蛮多的、啊？大舔狗，果然带走没问题。好，我们来到了第20关，20关，终于，火珠。OK。天降多一组星珠，可以带走吗？刚刚好，没问题。OK， 那我们就来到第21关了，中啊中啊中啊！4、5、6，立马可以带走吗？刚刚好，没问题，太好了。接着我们要第22关，好刺激哦！现在这个血量我记得不多啊，我们分秒必争。希望可以达到30关，可以吗？有机会吗？有机会吗？我就是觉得有点难了，我个人是觉得有点难。我觉得这次血量蛮多的，哎，哇，关！好，可以，带走，拜托，可以，好，很刺激的来到了第24关了，终于。但是，我觉得这次血量好像没有很多的样子。
哦，好险好险，刚刚好。好，那我们来到第25关，可以看到我后面都是尽量削木珠跟新珠，有看到就削这样子，尽量削这两种珠子，时间上面比较快。好，来到第26关，刚刚好哎。好，我觉得这个应该差不多了，我们就在这边画下完美的句点了。等于是，哎，这个真的是没有浪费到什么时间哎，这一次，可以说这一队的极限就到这了吗？26关，说不定还有更强的人可以到达更后面吧。可是我就到这了，感觉差不多了。好，后面关卡就是这样啦。我其实打初级也是只能打到这么，感觉也是没有到很后面哎。好，26关挑战完毕。前往27关的路上，我们最多就到这了啦，好不好？挑战完25关了。好，那今天的影片就在这边告一段落咯。如果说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不用了帮我按个喜欢，并且分享给朋友。如果说什么想法以及建议的话，不用了留言在下方让我看看咯。那如果说你想要看到更多这样子的影片的话，不用了按下你的订阅按钮，并且把订阅钮旁边的小铃铛给按下去，这样子就会收到第一手的新影片消息咯。那我是瑞迪凯，我们下部影片再见了，大家拜拜。